这是阿美族原住民郭英南生前演唱《饮酒欢乐歌》的模样，这首歌还成为1996年亚特兰大奥运的主题曲。当时郭英南对这首歌充满了感激，他曾经说过，这首歌让他看到了人生的意义。不过郭英南去年因为败血症引发了肺炎，经过治疗仍然宣告不治，今天凌晨病逝在医院，享年82岁。哦啊咿呀呀，啊咿呀，哦啊！华视新闻陈庆忠台东报道。 Yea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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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.